能当耳钉了，都好小。这是啥呀？还有我们家悠悠。悠悠，嗯，还溜溜呢。每个地方叫法不一样，反正我们叫悠悠。是这么吃吗？我小时候就这么吃。没吃过吗？没有。他都没那个葡萄好吃。酸酸的，说不上来这个味儿。小的时候，我妈告诉我说这个绿梗不能吃，然后我着急，我觉得不吃这个绿梗吧费劲，我就按这么嚼。悠悠悠悠捏儿捏儿，小时候的味道。我小时候咋没有啊？